我们林子薇老师，他本人呢，2067年荣获第一届十大杰出才艺青年年奖，然后86年啊荣获了我们20年舞蹈艺术文化贡献奖，88年更荣获我们舞蹈界最高荣誉之飞凤奖，94年呢，受邀我们塞浦路斯国际舞蹈节。98年又受邀维也纳音乐舞蹈艺术节，那99年更受到土耳其国际舞蹈节巡回演出，凤凰舞集可以说是一个获得国际友邦一致赞赏的一支舞团，再次掌声谢谢凤凰舞集，谢谢。可以，我们那个羊奶馒头可以享用。